20世纪的西班牙3大巨匠里头啊，就是这个毕加索、达利以及这个米罗。大家公认会觉得说米罗是这个最和蔼可亲最这个适合合家观赏那也是最单纯直接的一位艺术家。那这回我们就可以在高雄市立美术馆这个米罗这个展览里头，看到他从素描石板画雕塑、地毯乃至于大型的这个油画能够完整的看到他在各种领域的涉猎。一般而言，我们会说这个米罗的作品的原则其实就8个字就是化繁为简，以简驭繁。那化繁为简的部分是他对山川土地人事地物的这些互动感触和观察他重新用简单的线条或是这个很精炼的构图和纯粹的色彩帮我们整理出来他们的这个大秩序。这样的大师，他简单的几个线条、几个符号、几个颜色，然后他就可以成为国际上这么知名的大师。相对的，我们也可以鼓励我们的小朋友，怎么样看到大师的作品，然后有一些启发，然后他也能够愿意坐下来，然后来画画、来创作。高雄的朋友不管是您在这个安排自己的这个休闲生活或者说在接待外地来的这个朋友的时候，能够透过米罗这样子的展览，让他们看到跟高雄或者是南台湾非常接近的这个土地特质阳光空气水特质的艺术家如何透过艺术去这个诠释不一样的世界，不一样的这个人我关系那也希望说这个民众能够透过米罗的这种沟通无障碍的艺术语言能够3代同堂能够透过这个展览能够创造彼此不一样的观展经验。